各位好朋友大家好，五月份到了，提醒大家五月份就是我们房屋税开征的时期。那今年的缴税方式还是非常多元方便，不管你到超商到金融机构用现金，或者是说到我们税务局来用信用卡用行动支付等等都非常方便。前300名使用行动支付缴税的好朋友有赠送超商旅券。那今年呢，扩大办理这个抽奖的部分，您使用行动支付缴纳房屋税的部分，我们去年抽出10名，今年将扩增为20名。所以鼓励各位好朋友，如果你下载行动支付，在家里不用台湾Pay跟 Easy Pay 就可以缴纳房屋税了，非常方便哦。然后再一次提醒大家，准时缴税是最好的节税方法，因为每超过2天就会加征1%的滞纳金，最高加征15%是非常划不来的，所以准时缴税是最好的节税方法。谢谢大家。